今天拍一期吃播视频。今天的主角是这只蓝双弟弟，他的家长说想看他互动视频，所以今天主角就是他了。不过他们中午已经吃过饭了，所以看起来并不饿的样子。他一个劲的打呼噜，就是不吃。我摸他的肚子，已经吃得很圆很大，应该饿他们一顿再拍的。失败。他的性格很好，一个劲的蹭我的手，求摸摸。家长买猫时说想要一只性格好的布偶猫，我必然给他推荐了这只蓝双弟弟。他的性格真的超级无敌好，还很爱干净。中午已经吃得很饱，肚子吃得很圆了，我以为他们还能继续吃。就是一个劲的打呼噜，求摸摸。这个性格简直无敌好，尾巴一直翘得高高的，看来他心情很不错，很放松。你们注意看他的屁股，非常干净呀，羞羞。他就是一直转啊转，不饿，失败。让我们换一只大胃王弟弟。我们换这只，换这只大头弟弟，他很能。大头弟弟也看起来不饿，只是随便闻闻。吃饱了，他肚子吃了。大头弟弟的样子总是看起来很猥琐，非常搞笑。大头弟弟还在找家中，有喜欢的小伙伴可以考虑一下。他们都不太饿，失败。给你们看一下他们吃的猫粮，散了一地。终于在我的苦口婆心下吃了。给你们看一下他肚子吃的有多圆，特别能吃的，只是中午吃饱了，我以为还能吃的，高估了。吃的很燃的，他们不饿。